这绝对是我吃过最棒的烤五花肉了，我真的太喜欢这个脆皮了。你的叫喜欢吗？你那是馋他的身子，你下贱！嗨，我是偏偏，今天我们来做脆皮五花肉。一块脆皮五花肉的关键在于腌制，需要20%的浓盐水，加入糖来中和盐的味道，再加上喜欢的香料调味。先把水烧开，倒糖和盐全部融化，然后冷却到室温，浇到五花肉上，放在冰箱腌制2到3个小时。这里有一个小知识，经过腌制的五花肉在烤制的过程中损失的水分会有30%下降到15%。现在五花肉35一斤，35乘以15%等于5块2毛5，4舍5入就是省了5块3。说一个亿的，请自觉给小学数学老师打电话道歉。烤箱150度烤2个半小时，低温慢烤可以让外皮酥脆的同时内部鲜嫩多汁。看这个闻起来太棒了，因为经过腌制，肉并没有缩小太多。俗话说得好，恋爱可以慢慢谈，肉一定要趁热吃。听这个声音，不行，我的眼泪不受控制在嘴角流下来了。点赞关注加转发，每天醒来笑哈哈。怎么自己摔倒了？这样就烤不到皮了呀。是什么让你立不住的？是贫穷。